今年才在意大利米兰国际家具展当中大放异彩，首次有唯一一家以台湾自有家具品牌，还有来自世界各大品牌同台竞争。本土家具第一家旗舰店正式落脚在台南府城，在意大利家具展当中现身的招牌蝴蝶椅也展现出开幕首卖，这也是全亚洲地区初次登场，融合了东方创意还有西方美学的本土家具。全台有六家分店同步开幕，势必将掀起世界家具时尚流行的新势力。风采大号这边来，心内准备较袂受灾害，爱滋味。